7月6日，有网友在横店偶遇付辛博和颖儿秀恩爱，新婚小两口一副休闲打扮，没有带女儿出来约会也是相当轻松，还一起夹娃娃。付辛博操作相当投入，使尽浑身解数，颖儿也不由自主跟着老公神同步，默契满分。夹起娃娃后，两夫妻看着战利品更是一脸宠溺，十分满足，尽显新婚夫妇的甜蜜。同时颖儿还被拍到素颜现身某菜场，手拿推车准备买菜，认真挑选菜品的样子暴露贤妻属性，能看出来生活十分幸福了。网友也羡慕道，这幸福感甜炸了，要幸福下去，好幸福的一对，满满的甜味。也有网友喊话付辛博，付先生，请你余生一定要对他好一点。非凡娱乐整理报道。